南瓜上的这个宝贝可别再白白扔掉了。很多人吃南瓜时会把南瓜饼直接扔掉，但其实它可是一味昂贵的中药，药房按克计价。它叫做南瓜地，具有解毒利水的功效。如果你经常咳嗽，而且咳出的痰颜色发黄、粘稠难咳出，那可能是肺热引起的咳嗽。这个时候可以试试南瓜地，只需要将南瓜地洗净晒干，取10到15克煮水20到30分钟，就能润肺排痰，缓解咳嗽。你学会了吗？